冰淇淋车，这些看起来好好吃啊，闻起来都好香。Hello， 晚安。Hello， 晚安，小公主、小王子们，你们好。今天晚安带来了什么样的玩具？当，迷你糖果车，让晚安快快拆开，看看里面都有什么样的玩具。哇，里面的东西真的太多了。让晚安按照包装上面的组装说明书，先把糖果车安装起来吧。这个糖果车好重啊，里面好像有很多东西。哇，好多冰激凌和糖果。这个先放一边，一会儿晚安再给你们一一介绍。先把糖果车的轮子安装上，它的轮子真的好灵活。一会儿这辆车一定会跑得很快。接下来在这上面装上甜品台、遮阳伞，粉色还带亮亮的闪粉哦，真漂亮。接着把车跟甜品台组装到一起，就变成甜品车啦。最后还需要个把手，果然可以跑得很快。晚安发现一个秘密开关，这么漂亮的爱心形一定是有特殊功能的，试一下。哇哦，这个车不仅会唱歌，还有会变颜色的闪闪灯光。竟然是甜品车，赶紧把甜品们请出来吧。看一下今天甜品车里都装了什么样的货物呢？3种不同口味的蛋卷冰激凌，有巧克力、香草、草莓味的，各种不同口味的棒棒糖、雪糕、面条、三明治、饭团、爆米花、甜点杯、苹果冰激凌。好，现在让晚安开始一一把它们摆在甜品台上吧。先摆冰激凌，接下来雪糕也要摆上去。甜品车完成啦，买冰激凌啦！这位小朋友，你是要买冰激凌吗？晚安，晚安，我要买冰激凌。人家今天还没有吃饭。铁警猫，空腹不能吃那么多冰激凌。这样吧，晚安先给你准备一份三明治，怎么样？好吧，来给你吃。真的好好吃。可是铁警猫吃完饭还是想吃甜甜，现在可以吃点冰凉美味的甜食了。铁警猫，由你来选吧。我想吃一个大卷冰激凌，可是我吃什么口味呢？吃一个巧克力味好了。好的，晚安给你拿一个巧克力蛋卷冰激凌，这一只可以吗？可以。真好吃。冰淇淋车，这些看起来好好吃啊，闻起来都好香啊！佩奇，不能跟冰淇淋离那么近，这样不卫生。你要买哪一个，你就选好告诉晚安就可以了。佩奇都想吃，这些都想吃啊，那可太多了，不行，会肚子疼的。可是佩奇家里好多人，还有乔治，还有妈妈，还有爸爸。好吧，那你们家里一共几口人？晚安帮你数一下吧。乔治、爸爸、妈妈，还有佩奇，4口人。那你需要4个冰激凌吧？可是我们猪猪家族吃的比较多一点，我们还需要4个棒棒糖。好吧，那就选喜欢的棒棒糖的冰激凌吧。这些，可是这么多东西，你要怎么拿走啊？帮佩奇放在包包里就好啦。谢谢晚安。好吧，棒棒糖你要选哪一个？棒棒糖，佩奇全部都要了。你确定你能吃完吗？我们是猪猪家族，好吧。好了，佩奇，你要的东西已经帮你装完了。谢谢晚安，再见，佩奇，再见，晚安。
什么？晚安的货物今天卖的差不多了，晚安准备收摊回家喽。那让俺来帮你收拾东西吧。嘿咻嘿咻嘿咻！哇，真是谢谢你，熊二，帮了晚安这么多忙，送你一支冰激凌吃怎么样？啊，真的吗？俺好开心啊！那俺还是要雪糕吧，不想吃冰激凌，俺要一个苹果味的。好的，熊二，冰激凌好吃吗？俺觉得很好吃，粘在俺的舌头上了。熊二，你吃的太急了，跟晚安一起回家运动运动，多走一走，冰激凌应该就会化了吧？走吧，小朋友们再见，回家喽。